现在呢，就感谢你，阿门。是吧？我们这样的学完其实的重要性是上帝的看顾，阿门。感谢主，一切的荣耀都归给耶稣，阿门。是吧？耶稣你配得一切的荣耀，阿门。是吧？我真的相信每一个人都得到一年培养5名以上的使命感，阿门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好，请念。为什么要把耶稣是基督听30遍？世人因为不明白这耶稣是基督而自杀、离婚、奸淫、吸烟中毒、酒精中毒。但是你听30遍，背诵耶稣是基督之后，带着1年培养5名以上的使命感，讲耶稣是基督的时候，对方接受福音的话，想要自杀的人会放弃自杀的念头，想要离婚的人会不离婚，奸淫的人会不再奸淫，吸烟、酒精中毒的人也能戒毒。阿门。请大家通过福音信息，不但拯救灵魂，对吧？能帮助一个一个人的人生。阿门。现在离婚率越来越高，但是他们听福音信息，这离婚的单词是谁最喜欢？无论怎么吵架，绝不能说离婚的单词。阿门。那想离婚的人听这个，能放下阿门。离婚的想法。阿门。阿门。阿门。还有表面上都幸福，回到家又吵架，又想自杀，又说离婚的人很多了。他们听的时候能放下想自杀的想法。阿门。阿门。阿门。还有一直拜偶像的人呢，听了这个信息才知道了，啊哈，是我肉体的是正神，同样在我灵魂的是正神，但是有的他在我没有离婚，没有，那么他是假神，谁叫我的离婚？上帝。啊，那上帝是正神，那我应该拜正神，就转过来了。请大家通过福音信息，能帮助很多的人生，阿门。能帮助很多的家庭。阿门。哈利路亚。阿门。现在是家庭危机的时代，阿门。大家我们带着使命感准备一下啊！现在需要福音信息的人呢太多了，阿门。阿门。还有的妻子啊，吵架就说离婚，吵架就说离婚，有没有这样的妻子啊？有。我相信你们不说，说实话都说过呗。说过。但是这个谁最喜欢？无论怎么吵架，不要说这个好吗？阿门。想一想，带着孩子离婚的话啊，大家的人生破坏还行，不是大问题，因为是你们的错误，是你们的责任。但是大家的孩子有什么罪啊？我说对不对？对。他什么也没罪，错了应该负责。请念。当你听30遍背诵着耶稣是基督时，就会成为给别人人生的答案的人，也会成为给别人希望、给别人解决人生最大问题的人。阿门。阿门。就是合格的话，就会成为给别人人生的答案的人。哈利路亚。阿门。会成为给别人希望的人，给别人解决人生最大问题的人啊！阿门。举手。1年培养5名以上的人，1年培养5名以上的人，最潇洒的人生，最潇洒的人生，最价值的人生，最价值的人生，最蒙福的人生，最蒙福的人生。对，这最蒙
蒙福的人生。阿门。好，请念。当你听30遍背诵着耶稣是基督时，并得到诗篇144篇12到15节的子孙的福、财物的福，得到保护和平安的祝福。我们看一下诗篇140篇。好，我们一起12到15节。1、2。我们的儿子从幼年好像树栽子长大，我们的女儿如同便条石，是按建中的样式凿成的。我们的汤平满，能出各样的粮食。我们的羊在田间滋生千万，我们的牛驮着满座。没有人闯进来抢夺，也没有人出去征战。我们的街市上也没有哭号的声音。遇见这光景的百姓，变为有福。有耶和华为他们的神，这百姓变为有福。阿门。阿门。阿门。大家12节，我们的儿子从幼年好像树栽子长大，个子高。我们的女孩如同垫脚石，是按监工的样式凿成的，就漂亮。什么祝福？紫色的祝福。阿门。我们的仓盈满，多出各样的粮食。我们的羊在田间滋生千万，我们的牛驮着满座。什么祝福？财务的祝福。没有人闯进来抢夺，也没有人出去征战。我们的这个什么祝福？保护的祝福。我们的电视上也没有哭号的声音。什么祝福？平安的祝福。什么样的人蒙这个祝福啊？遇见这百姓，遇见这光明的百姓，变为有福。有耶和华为你们的神，这百姓变为有福。请看，这个是大家来说，好吧？接受耶稣是基督，讲耶稣是基督的这百姓变为有福啊！这个什么祝福？这个指示的祝福。第二个，财务的祝福。第三个，保护的祝福。第四个，平安的祝福。哈利路亚！阿门。一定得到这5个祝福。阿门。我们的神是活着的神，好吗？阿门。你们先求他的国，他的义，这些东西都加给你们了。阿门。神呢，一定给我们这个祝福，阿门。阿门。相信之后啊，天天讲耶稣是基督。阿门。我们看箴言书4章8节。4章8节。好，我们一起箴言书4章8节。1、2。高举智慧，他就使你高升；怀抱智慧，他就使你尊荣。这个智慧啊，预表基督。预表什么？基督。所以高举基督，基督就使你高升；怀抱基督，基督就使你尊荣。阿门。阿门。高举基督吧。就是天天讲耶稣是基督吧，阿门。阿门。基督一定让你高升。阿门。怀抱基督什么意思啊？就基督充满，阿门。基督体质。阿门。
那么基督就让您尊荣。阿门，哈利路亚！阿门，这个话语啊，100%相信。阿门。阿门，天天讲耶稣的基督，阿门，一定成就。阿门。请念。在中国教会里，必须要兴起背诵耶稣是基督、讲耶稣是基督的运动。主啊，感谢主。阿门，主啊，我真的相信诗篇144篇12到15节。阿门，我真的相信箴言书4章8节。阿门，主啊，告诫基督，基督一定让我们告起来。阿门，海报基督的时候，基督一定让我们尊荣。阿门，感谢主，主啊，不让我们疑惑。阿门，让我们100%相信之后，天天讲耶稣是基督。阿门，主啊，给每一个人一年培养5名以上的使命感。阿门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。阿门。